没脸变透明。老大，这又是在做什么实验呢？有空在这里聊天，都不知道照顾飞船。再让我看见你们这样无所事事，就让你们尝尝我刀叉的厉害。让我来，让我来，我来，让我来，我来，我来，我来。继续，继续，下面是什么来着？你不会开，每次都撞斜塔。你才不开，你给我让开！你别捣乱，快让开！好疼啊！你看你弄的，你看你这是你的不对。什么事都要我亲自出马？疼死我了。难道是我眼花了？怎么回事啊？头好晕呢。干嘛？还要打吗？你看，你看，是谁在开飞船啊？不是你和我，当然是老大了。帽子，有个帽子在开飞船。嘘，小点声。我刚才已经看过了，老大不在船里。以我的分析，老大肯定让帽子给吃了。什么？老大被帽子吃了？我要给老大报仇。嘘，我们悄悄的过去，打他个措手不及。吃我一记麻花拳！干得漂亮！打他，打他，打他！疼死了！看我不揍扁你们！等等，刚才好像是老大的声音呢。是帽子，帽子在模仿老大的声音呢。想造反呢？没错，就是这帽子在说话。没头，快点，快点揍他！哼，吃掉老大的帽子，让你尝尝我的麻花拳！快住手！什么帽子呀？我是你们的老大。这怎么回事？我怎么变透明了？让你尝尝我的厉害！我要为老大报仇！你们不要乱来呀！这下糟了，警长看不见没脸了。怎么办呀？不会的，警长一定会认出没脸的，我相信警长。警长加油。那我们来赌半块面包吧。什么声音呢？什么东西掉下来了，害得我差点出车祸。
咦，这不是没脸的帽子吗？没脸，你在哪儿？快出来，不然我就开枪了。我知道你藏在这儿，快出来！怎么会有饼干警长的声音？帽子，帽子飘下来了。饼干警长，哼，这又是什么把戏？休想吓到我！没脸，快出来！没脸的帽子不许跑！有心必得，这是什么？快让开！哎呦，哎呦，我竟然被一个帽子撞到了。必达，你没事吧？警长，我被一个帽子撞了。嗯，这帽子肯定有问题，我要带回警察局检验。怎么挂不上去啊？这是一顶奇怪的帽子。等曲奇回来了，让他研究一下这帽子到底是怎么回事。这一定跟梅莲有关系。谁在叫我呀？饼干警长。奇怪，怎么老是听见没脸的声音呢？吓死我了！不过我现在是透明的，警长看不到我。这次一定要好好教训教训他。这下糟了，警长看不见没脸，会被没脸欺负的。不会的，警长一定会察觉到没脸的，我相信警长。那，我们来赌半块面包吧。杯子怎么跑那儿去了？哦，我的帽子去哪儿了？不可能啊，刚才还戴在我头上呢。这到底怎么回事啊？真是的。我的帽子怎么在这里啊？真是奇怪。哎呦，哎呦，疼死我了。哎呦，笑死我了。别藏了，警长，快出来吧。没脸的帽子。别看了，饼干警长，我就是没脸大盗，现在我是隐形的，看你怎么办。哼，你的帽子可不是隐形的，看你还在警察局胡闹，我要逮捕你。你怎么知道我就一定戴着帽子，而不是用手拿着它？看你怎么打中我。啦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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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啦。哼，你当我饼干警长是吃面的？你为什么打我的帽子？哼，我才不管你耍什么花招呢，就打你的帽子。什么？你好卑鄙呀！哼，这是策略，卑鄙的是你。看我饼干警长的厉害。等一下，我们有话好好说。少说废话。饼干警长，你这是犯规！规矩又不是你定的，开枪！住手！饼干警长，你给我住手！不许你打我的宝贝帽子！别，我认输！别打了！哼，现在知道我饼干警长的厉害了吧？还没完呢，看这个！哈哈，尝尝我面粉枪的威力，让你彻底现形。
老大没了，也没人教训咱们俩了。哼，都怪你个帽子把老大给吃了。接下来我们要怎么办呢？没头，你快看，快看呢！是老大，是老大。老大，你复活了！太好了，我们好想你啊！我们好想你啊！哼，要不是你们，我可受不了这么大的罪，让你们尝尝我刀叉的味道。啊！你老大饶命啊！